在大学录取率只有三成的年代，我和大家一样，来补习班就是要考上理想的大学。我是张正恒，这是 special 哎、欸，干什么？不懂你到底喜欢城市哪点？你刚刚看到他那种帅人，我觉得你很酷，我欣赏你。我靠，张正恒没有希望了。去一下嘛，去一下也没什么。干什么？叔叔。What is love? 好想跟陈思谈恋爱。我喜欢你。我喜欢你。我们是爱情吗？我们没有分别，去爱吧，就像不曾受伤过一样。那我们在毕业前谈一场轰轰烈烈的恋爱吧。这个什么？张正恒，你可以进来一下吗？